大家好，我是超能干的荷官啊。这期视频呢，给大家带来维恩主 C 的鸟盾决斗。这次13.1更新之后呢，武器、尼拉、卡莎全部被削弱了，唯独维恩不仅没有削弱，还加强了。荷官实践下来呢，感觉赌维恩强度现在还真挺高的，没有同行的情况下吃分是非常稳。阵容组成呢，其实就是鸟盾杰小改一下，维恩、亚索、剑姬、尼拉、杰、船长开出6决斗，配合寒冰开出3原计划2情报，7人口就可以大成。这里呢，荷官还有一个小建议，就是如果你只有1个决斗转，那么就不建议开8决斗了，因为挂件实在太多。我们呢可以把船长换成决斗转贝尔维斯，贝尔维斯呢在这个版本进行了一个 bug 修复，极大的提升了他的技能伤害，实战里面呢是非常厉害的，完全可以去当做副 C。装备方面呢，核心装依然是你家的鸟盾啊，当然维恩的穿甲弓也非常关键，因为现在这个版本的前排很多都是机甲色题，没有穿甲弓是根本打不穿前排的。至于阵容该怎么运营呢，就让我们直接进入实战吧。这盘呢是电音大师局，让第一海克斯呢我们选择珠光。海克斯方面呢，荷官建议是全部战斗力海克斯啊，因为我们是一个中期发力的阵容，所以战斗力海克斯是非常关键的。如果你拿了很多经济类海克斯，你会发现你维恩中期的时候输出是严重不足，特别是你只有2星维恩的时候，这个是比较关键的一个点。然后前期的时候呢，我们这个阵容可以连胜也可以连败啊。如果你前期开局有鸟盾，那么我们完全可以拉人口去打连胜啊。但是如果你像我一样又没鸟盾又没质量，那么我们就直接连败开败，这样经济稍微养得好一点。反正3杠2拉到6级，直接一波开地就锁血了，所以大家不用太担心卖血的问题。然后这盘前期的时候，我们也是有个2星船长嘛，2星船长配合珠光可以换怪，所以说我觉得还是挺不错的。这样我们可以少掉点血嘛，他每换掉1只怪就等于我们自带一个代谢。然后选秀的时候呢，到时候看看装备吧。有3块钱的弓肯定是还是优先去把弓拿了，因为我们卖血的话，如果先去拿3块钱的锁子甲，那个就有点太蠢了。OK 啊，有一个3块钱的卡莎，那我们先去把弓给拿了，先去把穿甲弓做了。维恩做完穿甲弓之后呢，后面装备的优先级都没有鸟盾高，就鸟盾一定是我们第2优先级高的这个装备，所以说后面做的话肯定还是优先先去把鸟盾给做了的。因为我们这个阵容的前排呢，纯粹是靠这个鸟盾去支撑的。如果你前排没有鸟盾，你会发现你的阵容脆的和一张纸一样，就对面瞬间就把你前排杀光了，然后你的维恩就独木难支，对吧？所以说你一定要用鸟盾。然后最后一波，这个时候有一张天使啊，我们不要卡力血，就我们只拿体系卡，大概率是可以走到一个5连败的啊。结果这波碰到一个同行，他的质量有点过分的低了，结果我们就直接赢了啊！这波非常非常的惨，这波最少也是亏了10块钱啊，但是没办法，输了就输了吧。好在我们前期的时候只拿体系卡，经济还可以，还是带着50块钱的野怪，所以说这波输了也不是完全不能接受，只是说比较伤而已。野怪给的很不错啊，给我们补偿了，直接给了个鸟盾。然后杀人剑我就决定直接合了，因为不等狙杀了，等狙杀也没有什么意义，这版本狙杀也进行了削弱了，所以说也没必要去等了。这波最好是可以赢啊，赢的话3杠2一地，我们正好直接走一个5连胜啊，也是可以的。结果这波又输了，哎，这不说了，反正3杠2的时候我们开地开始锁血，然后3杠2的海克斯直接给了一个短兵之力，短兵之力是可以拿的，因为我们维恩的话他是开这个情报特工的，即使被人贴脸他还是会可以飞走，所以说他放第2排是没有任何问题的，直接大地一波。OK， 维恩2星啊，这个时候基本上血就锁住了。现在这个版本的节奏呢，比之前版本慢了很多啊。3杠2没有什么人去直接开地了，因为他们都去玩一些4费卡阵容了。4费卡阵容肯定不能6级的时候全部地光，对吧？所以说我们现在的这版本节奏还是挺不错的。中期的时候大概率，只要你有个2星维恩，前排尼拉有个2星，大概率是可以走到一个比较大的连胜的。啊，这时候来了张杰啊，虽然说来了和没来差不多啊，其实你这个时候把杰换成天使效果是一样的，反正他也打不出什么伤害，就是纯挂件而已，就是开6决斗的挂件。我们这个阶段呢，现在这个质量就可以升等级了。大概什么样的质量可以升等级呢？就是你前排有1-2个2星，然后后排维恩有2星，然后你前排又有鸟盾，这种情况你就可以升等级了。因为我们毕竟是3费卡主 C 嘛，如果后期尼拉和维恩数量给的多的话，我们是要在7级的时候追3星尼拉和维恩的。所以说这种情况还是尽量上7级去地比较好，因为7级的时候地这3费卡概率会高一点，而且7级的时候我们可以把阵容凑齐，可以把这个寒冰上去，开出一个情报特工。我再看一下攻击力啊，就是我们这盘靠着战斗力海克斯，然后还有我们的装备，直接给维恩加了1倍的攻击力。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我说这个海克斯一定要拿战斗力的原因，就是如果你不拿战斗力海克斯，你的输出会少非常多。然后中期的时候你会发现对面前排的那些机甲色题，你的维恩根本点不动啊，这就是最大的区别。所以海克斯一定不能去贪这个经济，海克斯上面一定要拿战斗力。然后这盘打了一个武器啊，武器荷官也玩了1-2盘，发现确实很垃圾，大家还是尽量不要碰了吧。我觉得除非你的这个 AI 属性有心之刚，
不然大部分情况下荷官现在是不建议大家去碰武器的，强度确实是比较低。OK， 我们白嫖了一张韦恩啊，这盘我们的韦恩数量我觉得是可以在这个7级的时候直接去第3星韦恩的。虽然有个同行啊，但那个同行好像是玩劫的，所以说他也不一定是我们的同行啊。这波假装犹豫一下，直接选这个决斗转，然后到了7级之后呢，直接大地一波，然后来一张贝尔维斯。贝尔维斯我们是可以留一下的，现在决斗转贝尔维斯是很厉害。因为贝尔维斯之前是有 bug， 就之前设计师也说了嘛，就因为程序员的失误导致贝尔维斯的技能 AD 加成从 50% 不小心写成了 5%， 就导致贝尔维斯的输出其实当时是非常不正常的。现在增强过了之后呢，就贝尔维斯是很强的。然后第3个海克斯呢，我们直接揉了一下，揉出一个灭魂劫，一定要拿灭魂劫，因为灭魂劫对于全队都是有加成的。如果我们拿那个夺影术的话，对于我们的这个韦恩是没有任何提升的，所以灭魂劫对于我们的是非常契合。就一定要揉出灭魂劫，大概率是可以揉出来的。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有了灭魂劫，然后再配上我们的整体质量啊，就可以中期打出一波大连胜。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时候打出一个6连胜。其实这个版本呢和上个版本没有什么太大区别，虽然说大家都去玩运营阵容啊，但实际上呢还是谁的阵容3次阶段可以走到一个大连胜，谁就可以稳定吃分。所以我们这阵容我觉得在没有同行的情况下吃分是非常稳定的。然后这波碰到一个同行啊，但同行他这个明显没有鸟盾。然后其次他的这个海克斯也没有我们的厉害，因为他是夺影术，我们是灭魂劫，我们的海克斯肯定是要比他强的，因为灭魂劫是一个全队提升，决斗是一个非常吃整体质量的卡。然后我们这波直接去拿个水银吧，因为想了想外面这盘有好多的后期95阵容，95阵容最大特点是什么呢？就是控制特别多，所以这盘我们给这个韦恩上一个水银。那么到后期的时候，它作为一个单核，有个水银保证输出环境它就可以打出很高的伤害。因为外面有很多猪妹，而且这盘我们的韦恩是要占第2排的，所以说这盘上水银是没有任何问题的。韦恩只要有战斗力海克斯的支撑，2件输出装加1件保命装，它的输出也是够的。特别是现在韦恩还增加了输出嘛。OK， 这个时候直接听牌啊，听牌的时候一定要去大地。我们的钱是有概率直接冲出这个3星韦恩的，所以这波一定要去大地。OK。我们韦恩直接3星，为什么这波要冲呢？是因为我们当时的钱有30，去吃利息没有意义。我们只要这波冲出3星韦恩之后，我们可以保证最起码再多走3到4轮的连胜，这就是关键啊！就是我们靠这个连胜是一定可以把经济养回来的，所以这个时候不能贪，就一定要去大地一波。OK 啊，然后这盘现在玩到这个阶段，分已经是闭着眼睛吃了。就虽然说现在没有那些武器啊，还有什么卡莎和我们中期一起提速抬人了。但是说实话，我们就光靠自己，其实中期的时候抬人能力还是很强。毕竟现在这个扣血机制并没有修改嘛，就是现在运营阵容比较强，但实际上它扣血机制没改的话，中期你抬人的速度还是很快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色题2星，对吧？被我们这韦恩点几下直接点死了。就是我们的韦恩其实清这些巨肉的前排是很快的，这就是我们这种现在目前版本的优势，也是比较适合现在这个版本。大家有机会的话一定要去试一试。我觉得虽然说不能说每一盘都去玩，因为现在决斗的有的时候还是会有同行的，但是如果你像我一样就是牌嫖的比较顺，而且比如前期你是卖血的，没有什么阵容可以玩，你不妨试试这套阵容。中期的锁血能力真的非常强，就非常适合吃分的一套阵容。然后这个时候贝尔维斯2星了，就贝尔维斯之前也有这个观众私信问我荷官嘛，就是问决斗转贝尔维斯厉不厉害。上个版本的话我感觉一般般吧，不是特别强。这个版本绝对可以试一试，因为这盘荷官这个捡破烂的贝尔维斯打的输出有的时候和韦恩差不多，所以说强度还是很高的。就大家如果以后决斗转可以试试这个决斗转贝尔维斯，强度非常高。然后选秀的时候我们就给贝尔维斯继续补输出装就行了，最好是可以拿到巨杀，但没有巨杀的话我们直接去拿一个泰坦吧。泰坦的话可以增加他的坦度，因为他毕竟他还是会往人堆里面钻的。怎么样？还行吧。然后这时候看看外面的质量，我想了想还是直接拉人口吧，提升一下。然后这个时候因为没有天使，如果有天使这波我会优先去开这个8决斗。视频开始的时候荷官说只有一个转职的时候不建议开8决斗，但现在我也没什么五费卡提升，当然是8决斗对于我的提升最大。然后这波天使来了，天使来了，我想了想还是把8决斗开了吧，因为这个寒冰我觉得现在作用不是特别大，8决斗对于我们提升现在还是比较大的。然后这波打一个武器他有个2星稻草人，虽然他的8斗非常肉但是我们还是清的非常快。因为现在武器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武器现在的输出被砍的特别多。我之前看了一个就是 UP 的视频，他是计算了一下，武器大概削了20%的伤害，
所以说现在的武器伤害跟之前比起来还是区别挺大的。就大家能不玩还尽量不玩吧，我觉得强度就那样子，除非天胡，不然是玩不了的。这波野怪直接给了一个夜之锋刃，夜之锋刃其实最好是可以给这个贝尔维斯啊，但是没办法，贝尔维斯满装了，只能给杰。2星的杰还是配吃一件装备的，贝尔维斯可以放在后排啊，因为贝尔维斯的攻击距离是比较长的。然后这波我们打了一个背水一战的伏牛混沌，它的强度也还是比较高，我们这波就直接输了。不过好在呢，这盘外面的节奏非常快，他们基本上已经快要被送走了。后期的时候打伏牛混沌这种阵容呢，一定要去上控制卡，因为你跟他拼输出你是一定拼不过的。就如果我们一直用8决斗，我们是永远打不过这个伏牛混沌的当然后期的时候只要我们能挂上一些控制卡，打他还是很简单的，因为他们这个阵容也是非常怕控制。OK， 我们先去把这些小纯的95什么送一送。OK， 最后我们就是和这家伏牛混沌1打1，打他的话，我们先直接前购拉个9级，看看能不能靠着8决斗打赢他。正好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区别，就是为什么荷官说只有一个转职的时候不要去上这个8决斗，8决斗只有一个转职上强度不够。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上8决斗是打不过他的。然后选秀的时候还有鸟盾，再去拿个鸟盾。就我们的前排质量不需要出任何肉装，就纯靠着鸟盾去撑就可以了。然后这个时候我开始留一些控制卡，就为了什么呢？就为了后面再打不过，我就直接去上控制卡恶心他了。这波呢我们还是打不过他，即使前排3鸟盾，但还挡不住他伤害，因为他伤害实在太爆炸了。然后怎么办呢？那这个时候直接我们再多递一点啊，直接来了猪妹。 OK， 来了猪妹之后，我们就把阵容全部换了，全部换成控制卡，把8决斗直接下了。这波呢大家可以看到区别了，就是我们打这个阵容只要上了控制卡之后他就很难受了，因为我们前排3鸟盾的猪妹必定可以放出一个大招。 OK， 然后这波我们就直接给他送走了。如果你喜欢荷官的视频呢，不要忘记点赞、投币、分享、订阅，我们下期再见。